欢迎人工智能洗衣店，我是洗衣机1号，很高兴为您服务。这个就是最近很火的人工智能洗衣机啊。是的，请问你是要洗衣服吗？要洗，可是我的衣服有点多，可以吗？当然可以，请尽管把你的脏东西塞进来吧。好，看我立刻就把你给装满。对不起，我忘记上一位顾客还没有洗完了。对吧？为什么洗衣机里面会有人呢？确实不对。就是啊，还有一个人没有出来。怎么还有一个？难道客人你只需要洗衣服吗？对啊，不然呢？不洗鞋子？当然不啊。袜子呢？也不啊。8重绳子呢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哪有什么都洗的？要不看看你这里写的什么？洗衣机。花。顾客太太，花太太捏太小剧场。有没有搞错啊？你真的能洗干净衣服吗你？当然可以，不信你看，这个衣服上面有一颗污渍。然后呢？只要我用手轻轻的一搓，变成2个。妈的，跟这变魔术是吧？更脏了。算了，反正我的衣服也脏，快帮我洗吧。好的，客人，洗之前我先跟你说一下我们店的规定哦。好。首先，请不要在洗衣机里面拉屎。谁会在洗衣机里面拉屎啊？还真的有啊！内衣裤什么的也不可以放进来哦。这个我知道。你知道啊？当然，我来这店可是做过功课的。没错，人家卖不出去了。就是味道都被洗掉了啦。不对的，谁也要卖啦？最后，请客人绝对不要把头伸进洗衣机里面。不会啦，谁没事把头伸进去呀？当然有啊，有些人来这里可不仅仅是为了洗衣服。那他们是来？他们会把头伸进洗衣机，假装自己被卡着，然后他们难道是来？他们其实是来洗头的啦。哈哈，就是乱想什么啊你？请问客人有带洗衣粉吗？洗衣粉没有真伤脑筋，我今天店里的给你好了。可以吗？太好了，谢谢你。来，拿好。这个我觉得最好还是别用。可是没有洗衣粉的话，我很难洗干净耶。这样哦，那洗衣液可以吗？当然可以啊，真是的，有洗衣液就早说嘛。来，请搭在我这里。液。好啊，来，把你手给我啊，说不定洗出来颜色还蛮漂亮的。别看小剧场。搞那么久，终于转起来了。什么声音？害怕客人在等待的时候无聊，接下来就让我洗衣机1号为您演唱。不错还有 KTV 的呀，好厉害。洗衣机穿着一身褪色塑料亚克力，独坐在阳台上，受日晒风吹雨淋。怎么不唱了？洗好了吗？没有，我忘词了，嘿嘿。机器人还能忘词的吗？可恶啊！我看根本就是不想干活吧你！我的设定就是这样子的呀。管你那么多设定不设定的，得给我启动。等一下，不要乱按。这不就动了吗？人工智能还是按钮比较实在。危险的，客人快躲开！什么？怎么回事？这他妈启动的是什么？不好意思，客人，我有点头晕，今天可能洗不了了。可是我的衣服还在里面。我给你了。可恶！我不管了，衣服给你，来干活。怎么那么不讲理啊？我不是说今天洗不了了吗？我不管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。会。可恶！我答应的动作都不好好完成，你这个懒狗！你个衣服都要找洗衣机，你真是懒狗吧？我最后再问你一句，信不信？不信，要洗自己洗。好。你在干嘛，客人？我在洗衣服。洗衣服钻到我这里来干嘛？给我出去！出去！就算里面赖着不走，我也不会洗的。没事，不用你动手。我来帮你好了。从来没有一句的怨言，你丢多少等一下，我有怨言的，快停下！颤抖了，累死了！多少年的选择，流逝这时间一眨眼过去，12年期间一人几乎就勇敢洗。主人有天好想要把衣服放进洗衣机，才发现了它在。